首先问候弟兄姐妹，祝你平安。下面我们请大家低头，我们献上交托的祷告。爱我们的主，巴不得我们刚才所唱的诗，还有诗本现实所唱的诗，成为我们众生托的祈祷，成为每一个人的祈祷，成为我们全教会的祈祷。主，我今背十字架前来跟随你，虚名的浮荣华一概都撇弃，人计较人鲁莽我全不在意，虽受苦虽受压，真路不少的，靠着恩听着话忠心直到底。到那日归天家，冠冕荣辱品。我今将我所事所有完全奉献，一无保留，从今直到永久。唯愿恩主悦纳保守，使我今后无往无求，唯愿深知成就。回顾以往的亏欠，今求恩主用你的圣灵的膏油将我全人厚厚浇透，使我成为你救恩的恩典的出口。亲爱的主，你给我们的恩典完全是我们这样的人不配得的。我们越想，我们与你的名字不相称，与你的恩典不相称，但是你的恩典就是在我们这样的人身上显出你的荣耀来。如果你爱一个可爱的人，主啊，那都是引着他可爱，但是你的爱就是我们自己，我们都看不中自己，但是你这样的爱我们，这爱的激励是我们不能不向你回转，这爱的感动是我们无地自容，是我们不能不转回头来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随你。主啊，今天我们一见到你的面，我们什么时候见到你的面，我们只能在你面前俯伏在地，只能将一切的荣耀感谢和赞美都归给你。你的恩典也激励感动我们的心，使我们放下一切来跟随你。你让我们知道我们在世的日子短暂不长，你来的日子一天一天的更近了。主啊，在这个时候你实行这样的拯救，我们听见了你呼唤，你对我们每一个人的呼唤，让我们听见你的声音就回头来跟随你走。谢谢你的恩典，我们今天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是要听你的声音。你说过，我的羊听我的声音，他也跟着我，我又赐给他们永生，他们永不会灭亡，谁也不能把他们从我的手中夺去。主啊，我们真的是，我们就愿意听你的声音，我们也愿意跟随你。
求你带领我们人生的道路，直到见你面的日子。愿你把前面的时间分别为圣，啊，祝福你自己的话语，不配的祷告，奉主命求，阿们。今天要给弟兄姊妹共同思想的题目是复兴。我们分三个方面来给大家分享。一是怎样才是复兴，什么叫复兴。第二呢，圣洁与世俗。第三呢，拉萨路的见证。那我们的今天要给弟兄姊妹共同思想的呢，是复兴。复兴呢，就是重新兴旺。那重新兴旺呢，肯定是过去有兴旺的这么一段经历。你说我们好像提不上复兴，我不是说你具体到某一个人。那么教会的复兴呢？我们教会的复兴，我们看到初期的教会，五旬节圣灵，降临，那么后来好像人，渐渐的这个教会出现是世俗化，那么教会呢就需要，神的复兴，需要复兴，那么刚才我们宣召用的经文是诗篇八十篇，说是要花求你什么回转，那个回转就是复兴，回转就是复兴，用你的眼光照我们，我们便得救，那么什么叫复兴啊？诗篇第八十篇第三节、第七节、第十九节，那里都相同的话，都提到神呀，求你设为回转。第三节那个回转过火的，回转，就是复兴。什么叫复兴啊？复兴就是回转。我们看到起初的教会，起初的教会，五旬节的教会。这是一个分别为圣的教会，这是一个不属世界的团体，一个圣洁的团体，在地上开始了。我们上两次我们都讲到旧约的会幕，那会幕呢，是神直达帐篷在人间，会幕呢也预表教会。它是旧约的律法是将来美事的影儿，因为那个时候还在旧约时代，那将来的美事呢是到了新约时代都应验了，那个会幕呢，是天上真帐幕的影像，我们也提到了将来的新天新地，天上的圣城新耶路撒冷由天而降，那叫什么呢？那叫神的帐幕在人间。会幕呢是神直达帐篷在人间，主耶稣呢道成肉身，说道成了肉身，道就是神吗？道成了肉身住咱们中间，那里原文的意思就是神直达帐篷在人间。那会幕呢，那会幕呢，因为前面我们讲过了，我们就不一定仔细讲了。那会幕呢，是一个大的帐篷，以色列人在当时行军也是住帐篷，那么神呢，这个帐篷呢不是人的帐篷，是神的帐篷，是神的家，是神住在人间，要直达帐篷在人间。那么刚才讲了这个帐篷呢，它不但预表基督，也预表
教会啊。我们看这个章，这个会幕，是一个分别为圣的地方，是个全然圣洁的地方。世界上都充满了罪恶，但是来到这一个边缘，这一个界限，这个界限以内，这个帐篷以内，这从进来这一个帐幕，这进了个会幕，这是什么呢？这是摩西建会幕的时候，神再三神警戒他说你要谨慎，这做这一切物件都要照着在山上支持样式，因为这个会幕呢是天堂真帐幕的影像。你没见过天堂，但是这里这个会幕就把天堂的天上真帐幕的属灵内涵向人展示出来，启示出来。那么他同时呢也预表了将来道成肉身的基督，还预表神的教会。这是一个教会是基督的心腹，将来由天而降的圣城耶路撒冷，说这是羔羊的旗，说教会是一个分别为圣的地方啊。教会它不仅是地方，它主要的是人。教会的人是什么呢？教会的人啊，教会的名字它原文的意思就是神啊，就是呼唤召出的意思。呼唤的就是说我的羊听我的声音，他也跟着我，就是说我又赐给他们永生，他们永不灭亡。呼唤神呼唤的就是呼唤的就是提到你的名字了，主人是谁？是他的人。这个呼唤很奇妙啊！你看那个撒该吧，撒该是个税吏，是个罪人，人都瞧不起他，他也很自卑，但是他听说耶稣从那里经过，他感到自己很不配，但是他非常想见见耶稣，看看耶稣是怎样的人。因为耶稣身边人太多，他呢个子很矮，看不见，爬到上树上去要看耶稣。这件事情大家都知道啊，我是顺便一提。那么大家想一想，撒该这个人他从来没见过耶稣，所以他要见耶稣是怎样的人？但是耶稣看到爬到桑树上，耶稣就走过来了。耶稣说：“撒该，你快下来，我今天要住到你的家里。”你看到没有啊？我们看到撒该他从来没有见过耶稣啊，都认耶稣好人士，那见过耶稣的耶稣认这么多人，但是这个人从来没见过面，说主人是谁？是他的人。今天不是呼唤到撒该的名字，今天我们得救的人是神一意的啊，把他的羊，把属他的人啊，是提着你的名字呼唤。呼唤什么叫呼唤你？呼唤召出，从哪里？从视野当中分辨出来，分辨为圣，归自己为圣，这就叫教会啊。那么我们看到五旬节，那五旬节这一天教会诞生了，这无数的罪人呀、以罪人的身份呀、借着圣灵的洗带到基督里那么连为基督的身体，这是无比奥秘的一件事情。那么为什么需要复兴呢？我们看到教会是人呀，本来教会是神从世界当中分别出来，但是教会呢，它往往的一些世界的因素、人的因素、其他的影响，渐渐它会世俗化。那么世俗化，这个教会它就会衰败，会荒凉，会本来是天上的样式，
结果呢，他受到谁的影响，他变了样子了，他的方方面面他都会受到影响。那么这有什么呢？这有需要复兴。教会是一个基督的心腹，你沾染了世俗，沾染了其他，那么就需要回转。那么复兴是什么呢？我们看到全世界各处的教会都为教会的复兴祷告，有的是祷告复兴，为教会复兴多少年。但是什么是复兴？好多人认为传福音人数增多是复兴啊，人数增多好像是也算是复兴吧，但是这不一定是复兴的根本。人数增多啊，教会兴旺啊，这是。那么真正的复兴不是人数多的问题，不是教会啊聚会多啊弟兄姊妹发热心的问题，这弟兄都在为主做工啊，不是这。那么真正的复兴什么呢？是神的道大大兴旺并且得胜，这才叫复兴。如果那么这个教会呢，是神从事业当中召出来，神从罪恶当中救出来。如果就是说什么叫大家都为济南的教会复兴祷告，哎呀，求神增加得救的人数，这很好啊。但是如果信主的人数多不悔改，这叫复兴吗？这不叫复兴。全世界的人全都信了耶稣，如果不悔改也不叫复兴，也信也犯罪啊，没有从罪恶当中分别出来，这不叫复兴。天堂上一个人也没增多，地狱里一个人都没减少，结果呢教堂盖的再大也撑不开。哎呀，这叫复兴吗？这不叫复兴。有的人认为盖礼拜堂建的很辉煌，很漂亮，这叫复兴。一讲到复兴啊，你看人家哪里多复兴啊，你看人家多少教堂啊，哎呀，你看看人家那里那信徒多多，你不能看那个。信徒如果我们看到什么叫复兴，神的道能够大大得胜，这才叫复兴。神的道怎么得胜啊？今天你信了耶稣了，你是让罪得胜啊，是让世界得胜啊，是让神的道在你身上得胜啊。你听了道不实行，这叫道得胜啊，是肉体得胜啊，是世界得胜啊。如果你也不让道得胜，我也不让道得胜，听了道光听道不实行，哎呀，光主啊主啊的。耶稣说反成我主啊主人不能都进天国，只有一种人能进天国，就是只有遵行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天国。遵行神旨意的，这才叫让道得胜。那么今天你让道得胜，我让道得胜，我们神的道这个样，我们看到这个教会是一个是一个行道的，是一个遵守神话语的，是一个这样才是教会，才是兴旺啊，这样教会才是复兴，教会才是复兴。我们看到起初五旬节那彼得一次祷告，一次讲到三千人悔改，他们都吹着熊到使徒面前说，弟兄们，我们应当怎样信？向神回转啊，向神回转。什么叫复兴啊？复兴就是悔改啊。我为什么讲这个呢？要看到大家都在传福音，大家都希望教会人生增多，教会都不讲悔改，教会信徒不在乎悔改，这叫复兴吗？这叫荒凉。人家这么多，人家一个礼拜多几句这么多会，还叫荒凉吗？教会都成不了。
那个教会是领人得救的地方，领人立罪悔改的地方。你什么也讲，你就不领人悔改，不离开罪。哎呀，光讲蒙恩的得好处，一讲遵行神的道就不讲了，啊，不讲这个。那么你今天不讲行道，不讲行为，不讲悔改，这怎么能够兴旺？真正的兴旺，愿不愿教会兴旺？第一个，教会人组成，我们每一个人都让神的道得胜，不是让罪得胜，不是让老我得胜，让事业得胜。真正的兴旺，要做个新造的人，这才是教会了。你信了主和不信一样，原来怎么样，现在还怎么样？教会怎么有你的没有个人的复兴，他怎么能有全教会的复兴？那么今天你为教会的复兴祷告，为教会的复兴祷告，复兴不起来的原因，不是你传福音不卖力，也不是你祷告的事，也不是你不祷告不聚会，得悔改，得向神回转啊，向神回转就是复兴。我们看到以色列人，他每一次的荒凉，都是因为离弃神；每一次的复兴，都是向神回转。啊，以色列历史上，我们看到黄金时代建国，那我们看到那个大卫时代是一个黄金时代，他敬畏神的一个时代，所以带来了。啊，那我们看到圣殿也到了所罗门圣殿建起来了，列国的财物、万国的财物都啊，连万国都来，非常荣耀神呀，是最好的时候。但是后来我们看到后来的君王，即便是好的君王，里面有一句话，只是不如他做大卫呀。所以从那之后，教会就是有一个好的君王，有一些小的复兴，就没有回到像大卫时代那一个复兴。后来一代一代，后来所罗门教会复兴的时候，所罗门建起来的那样的圣殿，神圣的神的殿，结果你耶路撒冷也被摧毁了，也被毁坏了，圣殿也被摧毁了。所以我们看到那么什么叫复兴啊？我刚才讲了，复兴不仅是人数多就代表着复兴，不一定是建大礼拜堂就代表着复兴，也不一定是聚会人数多都是来聚会，当然这是复兴的一个表象，一个表象，但是这不是根本。根本什么叫根本？就是向神回转，和神亲近，有一个和神这种正确的关系，和神有这么一种正确的关系，与神联合嘛。也就是说，一个基督徒，你无论听了多少道，你无论整天忙活着为主传道、为主做工也好，你也传道也犯罪。也聚会也犯罪，也听到也犯罪，你这叫复兴啊？你这叫灵性好啊？这叫得救啊？提不上。如果整个教会啊，看外表来说，我们看到那个以赛亚书第一章，一开始。以赛亚是亚华拯救的意思，我们一看到一开头以赛亚的声音什么呢？天哪，要听第二次而听啊！因为神与我们说话，因为亚华要说话。亚华说的什么话呢？牛人是主人，驴人是主人草，以色列人却不认识我的名，却不留意。就是说天哪，要听，他是天地的主，天地万物的创造者。
一个国家的君王全国都要听他的话，一个军队的首长首领全军都要听他的话，宇宙万物之主天地万物都在听他的话。他当初创造的说要有光就有光，他只要说出来事就露明而成啊，那就创造。有一首唱是路过太阳忘不了，就是说现在路过太阳忘不了它的时间表啊，太阳还按时出，路过地球仍喜爱自己的舞蹈，路过海洋守得住水路的边线，我怎能忘记你是主，你正在掌权。看到天地万物都在听神的话啊，就是人不听神的话，谁让你悔改，神说你要彼此相爱，还有基督纷争，就人不听神的话啊。说下面从这个以赛亚书第一章第十节下面就看到，哎呀，以色列人，你说他不听神的话，他总要活动非常的热。你看从第十节，他们奉献也多，他们敬拜也多，严肃会约啊，说安息日各种各样的宣召的会，他们大声祷告，他们举手祷告，他们都奉献那个千千万万的那些祭物啊，那奉献。我们看到下面神怎么说的，他说你们奉献这些与我何异呢？谁向你要这些东西让你来践踏耶和华的愿语呢？你不要再献那些虚浮的供物，你们大声祷告我也不听，举手祷告我也不看，因为你们的手不干净。你们要学习行善，要离弃罪恶，要皆有被欺压的，要行公平等等等等。我们可以彼此辩论，你们的罪虽然如同朱红，我要洗你们比白比雪更白。那是穿个白绸胡靴，就是我就是根源那段圣经。神是要解决罪的问题，不是解决你信了主，哎呀，满足你的私心杂念的问题。信主是以神为中心。好，那真正的复兴，今天没有悔改，没有遵行神的道，没有敬畏神，没有你的说话行事方面从里到外没有一个向神的悔改，就不会有真正的复兴。外面那些复兴算不得复兴，里头的复兴才是复兴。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圣洁与世俗。那个我们长春的教程我们看到自始终都是充满了神迹，都是神做的。我们真的是看到了，但是我们一开始教程，我们就越是到了这个重要的时候，我们大家都在不断的向神悔改，要自己接近自己。那这个别的地方有一个教会也不是太远，那包教产呢也是出现这些问题，就不是那么又出现很多的事不是说保不住，好像不是那么好像不像在长春里，好像充满了神迹。有一个弟兄呢看了看很难受，很难说的回家就半夜没睡着觉祷告，后来睡着做个梦，做了梦我去了，我就对他说，哎，这个教禅的事没什么事，不要紧，你放心，这个教会就是像这个教会是耶利米说的那个教会主要的是这个事儿。这个就看到一个弟兄呢，就赶快找耶利米书归着看，哎呀，看耶利米书，哎呀，这真的这就是那灵啊！那我对这个梦啊，我们不是讲梦的问题，这个梦啊，提醒我们一个，我觉得这个，我不是说梦它本身，但是这个意思非常的重要，这个非常重要。
什么为什么说重要呢？那么耶利米是一位什么先知呢？是个流泪的先知。他为什么流泪？但愿我的头为水，两眼为泪泉啊！啊，泪流成河，是个流泪的先知。是流泪，他为什么流泪啊？因为耶路撒冷拆毁，因为圣殿拆毁。他在拆毁之前，他呼喊以色列悔改，他说圣殿要被拆毁，耶路撒冷要被毁坏，你们要悔改，要回转。那假先知说没事没事，这是神的殿，神会保守，这是神的殿，别忘了，这是神的圣城，这有约柜，都讲那个。就是耶利米说你们要悔改，不然这个圣殿要毁坏，哎，你这个耶路撒冷要拆毁，那些假先知还有那些祭司都是你要死，你这说的，你神的殿会被拆毁吗？这还有神吗？就这样，意思是这个意思，原话他们都就在那个时候，就耶利米自己讲你们要悔改，耶路撒冷要拆毁，你也别打了，你打你不如开门投降。神让他对君王讲这样的话，他也不愿意去讲这样的话，讲话话倒好，主说你不要怕，他说我不要，他一开始我不要做先知，我是年幼的，神说你不要说你是年幼的，我叫你说什么就说什么，我到你到哪里去你就到哪里去，我叫你对谁说话你就说话，你不要说你是有研究的，你也不要说你是不能言的人，不会说的人，我和你同在，我要是你的额硬过他们的额，是你的脸硬过他们的脸，你不要怕，不要怕他们。他那些，他说你要把你带的，这个埋到那个贝拉河，那个埋到那里，过两些日子你再跑出来，那袋子已经乱了，已经烂了。他用这些方法操练，你不要怕，你要你竖起腰来。把药来说起来，把我的道来，把我的话传给他们，看来传神的话，这个他神让他说语言，当他说起药来，那神要告诉我们，那个要用真的袋子来扎进药，真的是你想让教会复兴，你必须收下，你今天有了神的话，这个衣服代表行为，你今天有了神的话，你收下用神的话，把自己好好用神的话，你的言行举动一举一动，你要用神的话来约束自己，自己好好的遵守神的话，你自己不遵守神的话你有什么力量？一个不行道的人，你讲道你不挨住，你讲一让别人挨住，你自己还不悔改，你讲让别人悔改，你还不知道得救了没有，你还传福音啊，得救啊得救啊，你还不知道得救了没得救，你自己不圣洁，你讲圣洁，所以主说你要说起要来，把我的话传给他们。哎呀，他说我是个小孩，我年幼的，我不能去，说你不要说，我叫你去说什么就说什么。所以他是个年轻人，那些祭司那些先知都是些老人呀，他觉得自己年轻。他说你他们说，他说你不要说这神的殿，神的殿，神的殿在你们眼中岂可堪为如同贼窝？我为什么讲这话呢？当然不是讲那个教会，我对这个我不是相信那个只要是梦，就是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但是在这个时候他祷告做这个梦，我觉得对这个祷对这个梦的内容我很重视，我想这个梦啊，这件事绝对不是这一个教会的问题，是当前时代的教会的问题，这是当前教会的问题。现在教会很注重外面的礼拜堂，建堂也好，拆堂也好，很在乎建堂，很在神在乎的不是这个，神在乎是里头的人，教会是人。今天你不要把眼睛盯到个建筑物上，建筑物是次要的，建筑物谁说了算，谁说了不算，耶稣说了算。长春一个教堂，我跟你说，谁说了不算，耶稣说了算。耶稣说了算，今天你想多了，今天
你还有事你去报教场，这你去报教场的。你再报，若不是亚华看守城池，看守人枉然劳力呀、啊；要不是亚华看守城池，看守人枉然尽心；也不是若不是亚华建造房屋，建造人枉然劳力呀、啊！啊，就是这个话。今天你应当做的，我们前面讲到，我们呀、啊，结果不是我们能干的事，我们是只求正道，只求正道就是悔改。所以我们教会看到一切都是神在做，处处的神在做，谁都看到神在做，谁都看到是神迹。我们说，因为不该神做的事，我们都是让神做，我们没去管那些我们管不了的事，我们只做我们该做的事，就是向神悔改。我们讲的是自己，我们是要求正当，我们看到只要正当就行，我们只要做的能够符合道就行。不要越过这个线就行，剩下的神来做。我今天是接着这两件事情，我说这件事情不是说外面的事情，我说的什么呢？所以这一段时间有这件事情，那我这一点干一件，我出去我就讲求历程的，我就讲，我讲，我说可能济南市要扩建，可能啊这些聚会点啊这样的是会有的，你是什么态度？我说刚才那个梦，说的那个梦，说一神的点一个成为祷告的点，你们都把它成为看成岂能在你们眼中看作如同罪恶呢？我说全教会应该，我说你要好好的查考，你今天不要外面这些东西，今天你要圣洁。我问一问，我说你整天讲悔改，讲认罪，讲洁净自己，我说你们第一个，我听说张就一些小的教会，他那个教会那个账他会有两本账，那么你这不叫罪，我叫什么？我你教会都能干这个，我说你这个信徒，我说你信徒有没有偷了人家东西到现在没还回去的，现在你还用着？有没有借了人的钱，或者借了人家故意忘了的？我说的故意忘了，你真忘了那个有情可原。如果这样的话，这是什么叫神的殿，什么叫神的教会啊？今天信耶稣是领你悔改离开罪，你整天唱着悔改讲着悔改，你不离开罪，今天要建立真的教，你就是盖个多好的礼拜堂，信徒犯罪不悔改，这个教堂有用吗？有意义吗？一点意义都没有，多大的礼拜堂没意义。现在建堂是小事，你不交差保住保不住是小事，信徒悔改这是大事。信徒真能悔改，喝主联合，没有礼拜堂都不要紧。今天信徒犯罪，有什么建筑也没用。现在不是有这两件事情，这一段时间我到张秋里头，今天我讲的不是拽外面的东西，今天我们看到原教会的原信义的教会笑自己笑悔改。长春的这个那个电话没拆出来，现在他运作到什么程度，他可能也不是这么太容易，他是在一直在这件事，他得拆了之后才行，因为他也讨论。我想有这样，我们今天就是说，就连我们长春的教没这个交叉问题，你就是说任何时候我们教会都需要时时刻刻的真正的建好教会，还是你今天要圣洁？怎么叫圣洁？圣洁就是和神联合，神明和神联合。什么叫受洗？受洗意义什么呢？岂不是我们熟悉归路，基督是熟悉归路他的死吗？我们借着洗的归路死和他一同埋葬，原是叫我们一举一动有新生的样式，这才是这个真正得救的人。
因为若在他死的心上联合，与他联合，也必在他复活的心上与他联合。一人能信这样，是像他借着父的荣耀从死里复活一样。什么教会是基督的心腹？心腹夫妇二人要成为一体。圣经说我们是教会是基督的身体，我们是他身上的肢体，所以教会的复兴在于与神联合，在于与基督联合，与神联合。我们看那个会幕是预表主耶稣基督道成肉身呀，那会幕它就是同时它预表教会呀，教会就是和与我们的生命基督一同藏在神里面，这是不得了的一件事情。但是我们看到一些教会的每一次荒凉都是世俗化。有说哎呀，他说你得和世俗适应了之后，人家世俗都欢迎呀，教会有兴旺啊。我跟你说，历史上教会每一次欢迎都是因为放弃圣洁来适应这个世俗。都是这样，教会每次荒凉都是这样，它不是相反。教会的复兴都是离弃世俗，合主合一，它是相反的，是这个问题。那个启示录第三个教二章第那个启示录那个别加摩教会，别加摩教会。是一个，它代表是一个与世俗联合的教会，啊，神说我知道你的据说，就是有撒旦的作为之处。别加摩这个名字是结婚的意思，是联姻的意思，和神联姻，它不是基督的心腹了，它是和世俗联姻。这个教会代表着和世俗联合的，是高楼的意思，是联姻的意思。这个教会它代表的是世俗化的教会。他说，圣经说，我知道你的据说，就是有撒旦作为之处。撒旦的作为原文是撒旦的宝座，宝座是王座的地方。那么呢，他的据说在撒旦作为之处，撒旦宝座在哪里？撒旦在哪里作王，哪里就有他的宝座。撒旦在哪里作王？在地狱的吗？地狱的受刑罚地方，那不是他作王的地方。那么他在空中，不是在空中啊，因为是他在空中运行，但是他的宝座他不是在空中，不是在空中掌啊，他是在空中掌权者，他掌权的范围，耶稣说世界的王讲到他在我里面是毫无所有。世界的王执政掌权的不是神的用人吗？怎么撒旦世界的王？撒旦世界的王他不是讲到这社会上的政权，他是什么呢？因为罪啊，每一个人都受到罪的控制啊，那个罪又是从魔鬼来的，魔鬼借着罪在每一个人身上来奴役每一个人，就是说。所以人就感觉着，我想愿意行善做不出来，不愿做的恶道做出来。这个罪的力量，罪的权势，不罪还有权势吗？罪是个客观的一个行为啊。相当他的权势的话，他的权势后面，他是和那个空中掌权的魔鬼连到一起，他有权势了。他在你身上是有力量的，有能力的，不是你想不犯就不犯的。好了，那么。圣经说他是世界的王，全世界都握在恶者手下，都在罪恶的败坏之中，是这样。那么他是有撒旦作为之处，那是什么地方呢？那么他这个撒旦作为之处就是世界。那么教会信徒在地上是可虑是寄居的，你在地上有了。你现在不是可虑是寄居的，你有了你的，你在这安家了，是据说是安家了，这是以世界为家的一个教会。
这个赞美诗有些歌改了词了，很好的歌我都不喜欢唱了，那没法唱了，因为他改了词了。那个三十首嘛，天上的父亲大慈悲啊，非常好的一个歌。最后那句话他改了，最后那句话应该是只求神国和神医放心吧，他改成什么了，这个世界是你家是我家，他改成这个。你看看那个赞美诗，他原词是只求神国和神医放心吧，他改成那个啊，天上的父亲大慈悲啊，给我吃穿样样都全备，你定要侍奉他这啊，要向他谦卑啊，要怎么等等的。那我告诉弟兄姊妹，这个船在海里啊，这是很正常的；船在水里很正常，但是水进到船里来，你知道什么结果？教会在世界上是非常正常的，但是世界进到教会里面来，你知道是个什么结果？今天我们教会在世界，那个约柜，那个会幕是真扎帐篷在人间，但是不能让外头的东西进来。这个地方是分别为圣的地方。今天教会在世界上是最正常不过的，但是你不能把世俗的罪恶的东西、世俗的东西带到教会里面来。哎呦，就信这个，人是都这个样子，不是这个，不可以。好了，那么今天世俗和圣洁是相反的，圣洁是分别为圣，世俗就是要和别人一样，效法世界。魔鬼就拼命的让你让教会变成世俗，让分别为圣的地方也变成世界，变得变圣洁了，哎，都和让人教会都世俗化了，让人找不到圣洁的地方了，找不到属天的地方了，到哪里都是世界。在外面世界，来到教会里面看了世界，哎呀，传道人到哪里都是一肚子世界，做出事来也都是世界的样子，说出话来也不说神的话来，都是些世俗的东西。上哪里还有教会呀？那哪有教会？教会世俗化，教会世俗化太荒凉，教会当然没用，教会要圣洁，不圣洁哪有力量？你今天教会把跟圣洁是和神联合，他非圣不净，你不圣洁怎么和神联合？哎呦，你今天那么这一个和上的联合，那就越联合越让世人感觉你这个人呀，说你们不是世界，谁要恨你们啊，因为我从世界当中拣选了你们。今天你不用怕，就说在世上你们有困难，但是你们可以放心，我已经胜了世界。你和神联合，哎呦，世界魔鬼吼叫，你不用怕，我已经胜了世界。你是和基督联合，不是你。今天主说反魔，你们就是魔我眼中的同人。今天弟兄姐妹，哎呀，我和使徒联合，我好保险啊，我好安全。我告诉你，今天这个世界上只有基督是你的保障，是你的基督，是你的磐石，是我们的避难所，是我们的藏身之处。出去这个门，只是你保守自己吧，神的保守，你今天还不要跑到神的之外去。最后我说拉扫路的见证，我们弟兄姊妹，我上一次讲了那伯达尼是主的家，那这里有三个人，这三个人马大、玛利亚、拉扫路。圣经说主耶稣想来爱马大、玛利亚和拉扫路，那么人总是说这三个人最爱主，是他们爱主，但是圣经上主要的说的不是他爱主，主要的说的是主爱他。我们弟兄姊妹，你再爱主，再爱主也不如主爱你啊。那么啥要这么？哎呀，我才爱主了呢。不是你爱主，可能是你很爱主。但是你和主，你两个是主爱你，是你爱主啊，我爱主，我爱主最主要的是谁爱谁呀？你他总是很自然的要那个。今天
主爱你，你这点爱还算爱主吗？好了，我们看到伯达尼这个家啊，他姊妹，这是主所爱的一个家，蒙的主的爱多。那当然他们是爱主。这里有三个人，马大、玛利亚、拉撒路。有人说这就代表了人的替魂灵啊。嗯，拉撒路代表着身体，带着体，马大代表魂，玛利亚代表灵。今天我们看到，我们刚才读圣经，在西门的家里，伯大尼西门的家里，耶稣坐席，拉撒路也在坐席人中间，复活了。很多犹太人呀，就来看耶稣，他不仅是看耶稣，也看他从死里复活拉撒路。结果呢，好多人回去了就信了耶稣。为什么信了？因为看见拉撒路了。这么多人，他们并没有因着看见玛利亚向着高主信耶稣，那天玛利亚向着高主，也没有因着看到马大信耶稣，也没有看到，哎呀，这个大麻风的西门全家人这么热情的接待，把耶稣接他坐席，也没有看到他家人信了耶稣。好多人，耶稣的门徒一大帮，耶稣剩下也没说看到彼得就信了耶稣，看雅各就信了耶稣，看约翰就信了耶稣，看拉撒路信耶稣。拉撒路说话了吗？传福音，人看他信耶稣，一句话没说。为什么看他信了耶稣？不，他做了什么了？他什么也没做，什么没做？为什么人看他信耶稣？这个人呀，不是他为主做了什么，是主在他身上做了事儿。做的什么事？这是十二章吧？那个十一章讲的，十一章一至四十节，你看一看。那拉撒路他生病了，生病了，一个主所爱的人呀，他也生病啊。不但病，还病得挺厉害，病不是小病，还是大病，也不是一般大病，是大上有死那种病，看吧，够大的了吧？那么有病啊，就找耶稣啊，找耶稣呢，耶稣不赶快去，找耶稣两天，耶稣直接去还得两天路程，耶稣听人说了，说打发去的人也就说，打发去的人也说。主啊，你说爱的人病了，你看他没说那个爱你的人病了，是你说爱的人病了。一个主说爱的人，可能有些人长病就说主不爱我了吗？能让我长病呢？你长病不长病和主爱你不爱你没关系啊。拉萨路的生下就很明确说主说爱的，你看谁都知道。那气的人说主啊，你说爱人病了，那是个祷告太短了。那个很短的个祷告，那我原来了好容易找到了，肯定有好多的话说，下头没话了。主啊，你说爱人病了，其他的话就不用说，还用着说？你和神说，你拿着神道到不懂事是怎么回事？你这一句话都包裹了啊！主啊，你说爱的人病了，病了怎么办呢？为什么不说怎么办？我说怎么还赶上？我说怎么办？主更知道怎么办，我还有主还让我教给他怎么办吗？哎呀，这你我很着急，你很着急，我爱他，他更爱他。他说主，你说爱人病，他不说我说爱人病了，他不说爱你的人病了，他不说我说爱的病了，他说你说最主要的是，哎呀，我很爱他，我很着急。你爱他还干嘛？他爱他嘞？你说应该怎么办？主啊，你赶快！他更知道该怎么办，所以他下头没话了。光一句话：“主啊，你说爱人病了，啥话不用说了，这一句话就够了。别的话，我不说废话，都是他想想都说了没用了，都是用不着说的话。问题是。”耶稣赶快爬起来就走，这还好，他就知道耶稣你知道该怎么办。他这着急找着耶稣了不容易，耶稣说一什么话？耶稣说是死不了，住上两天再去，死不了你也赶快去，他也不说。哎呦，耶稣愿意住上两天，很有他的道理。
可能他心里很着急，死不了他，你起码他少难受两天啊。结果呢，又住两天，两天路程到那就死了四天了。那天死的，也说死不了的时候死了，都说他气完了。马大爷说气完了，马里也说气完了，都见了耶稣又哭，耶稣要哭，看说这么爱他没用，你看还哭了。耶稣说把石头来挪开，马大就赶快出来，说别丢人现眼了，这来晚了，他说背大了都臭了，看来真臭了，都知道臭了，那么多人犹太人也没说臭不了臭不了，没有一个说这个的，看来都知道臭了。耶稣说拉萨祷告完了，说拉萨路出来了，解开让他走。这个拉萨路啊，我想想这个主说爱的人也没干点事儿，我不说没干好事坏事我都没看他干。耶稣到他家里去，马大伺候，马利亚坐脚下听到，就没看到拉萨路在哪里，没见过，从来也没见耶稣经常去，也没说拉萨路在家里，或者听到，或者是干别的，没有。他不知道他躲得远远的，是不知道上哪去了。我不知道，你问我不知道。反正圣经上没写，但背起菜的，反正没在跟前。他唯一的表现就是，他是主说爱的，他病得很重，死了呢，最后呢。臭了，告诉耶稣了，耶稣就等等的臭了。还有，你说他干了点事，他从坟墓里出来，那不是走了两步吗？也不是走出来的，怎么不是走出来的？耶稣拉萨路出来之后，耶稣解开叫他走，他走出来的吗？不是走出来的，他为什么不走出来呢？还得，他那个犹太人。他那个死了人，他不是穿中国人的松劳衣，他是整个从头到脚都是裹起来的，他不能走。出来之后，耶稣解开让他走，就连走两步，这个人什么事也没干。这个人呀，我想，那么这说明一个主所爱的人呀，他的肉体也是有毛病的，有缺点的，败坏的。我们肉体真没干点什么，除了败坏，除了真没点好事。一个主说爱的人，觉得亏欠神，觉得有毛病、有缺点、不好啊。罪的公案是死，看了这个得病又死，这告诉我们呀，这就代表着一个主说爱的人呀，他是也是离不开，也是经常的犯罪呀，是不是？应该是这样。我们也是很着急，别人也为你着急，哎呀，为他祷告，我这一段软弱的为我祷告，我这一段可不想活了，我这又不愿祷告了，不愿聚会了，我看拉萨路又像个不愿聚会的个人，也不愿听到的个人，你怎么看出来的？那么耶稣上他家里去，玛利亚就一步也不愿离开，就看不见他去听到的，也不愿祷告，也不愿聚会的。我不是说拉萨路，拉萨路的表现就代表着这么一种人吧，我说。那么今天最这些东西，这样我们也很着急，我们也很着急，咱怎么信耶稣，主也挺爱我，怎么我就是罪改不了呢？我的毛病改不了呢？我下决心改也改不了，怎么回事？不到时候，那到什么时候啊？什么时候才到时候？我说你知道为什么不到时候啊？耶稣什么时候到时候啊？拉萨路病了，耶稣觉得不到时候，死了也不到时候，死了一天不到时候，死两天不到时候，为什么不到时候啊？还没臭了，到了三天可能臭了，耶稣不去，还不到时候，为什么呢？可能有些人知道他臭了，有些人不相信他臭了。到第四天，耶稣去了，那个马大说真是臭了，没有一个说不臭的，就等着那一天。你呀，一个主说爱的人呀，有毛病啊，你想着复兴呀，复兴不起来，想着发热心发不下，想着改也改不了，毛病也改不了。哎呀，你知道神不是不救你，真咱俩为你祷告，哪年为你找耶稣的，耶稣也急着不来救你，怎么回事？耶稣叫不到时候，为什么不到时候啊？你呀。有个毛病，你别看整天犯罪啊，不愿让人知道。你别看自己啊，
抽做了些事啊，还这个做了些事不荣耀神啊，还不愿让人知道我抽，愿意让别人都说我想，啊，愿意都说我想，你还早了，你早晚装好人装不下去了。反正等着吧，罪祸败坏啊，这都什么都知道你抽了，结果你就这么抽了的人坐在耶稣跟前，人看有信了耶稣，他做什么呢？耶稣在身上做了事。今天我们一个罪人不认罪不悔改，装好人教会怎么复兴啊？你怎么充满基督的生命啊？好了，今天一个人认罪，诚实认罪，这是复兴的开始。一个人犯罪装好人，这是失落的开始，假冒伪善，这是失去恩典的开始。今天我们每一个人越彻底认罪，在主面前诚诚实实的，我是个罪魁，我老是让别人都说好，这个教会如果都是这样的人，有假冒伪善的。好了，你的路高比全教会都是一个诚诚实实的承认自己是全然败坏啊，让大家都知道我不是，我也是个罪人，是一个无善可陈的人，这样教会他就复兴了。要不是要你今天就要复兴啊，就旧行为臭名越大，洗浸泡龙王越多啊。有两件事，你看你有罪啊，你承认罪，主有赦免了。耶稣说行善的时候不要吹号，吹吹号天父那里就没有赏赐了。你看做了好事，你宣传宣传在神里也没了，有罪呢说说的耶稣一包下就遮盖了。你看看你怎么办，你自己拿主意，这个事不好办。所以今天愿不愿教会复兴啊？愿教会一个要彻底认罪悔改，不但是透着悔改，今天要承认自己都承认自己是全然败坏，这样教会复兴。好，那么这就说我们全教会这样，这就说蒙神的恩典，这肯定是这样。愿神祝福他自己的话语。